有一句话大家都知道，李白斗酒诗百篇，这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李白特能喝，也特能写，但是李白还有一本事，您就不知道了。有一天，我做了一个梦，在这梦里面呢，我才发现李白这个秘密。什么本事呢？就是说李白喝了哪儿的酒，就会说哪儿的话。您不信？咱来来，给李代上瓶酒。哟呵，北京二锅头，牛栏山的，有点像。红星的，也有点意思。李代这诗就变成这味儿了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怎么着，有点北京皇城根儿的意思吧？咱接着来，再上一瓶酒。哎呀妈呀，东北大曲啊！李代这诗就变成这味儿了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菜花上酸菜，这就到了关外了哈。再给李大爷上一瓶酒。哟呵，杜康河南名酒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这就到了开封府了。有点北宋的意思吧，咱接着来。绍兴黄酒洒新满街啊，这就到了浙江绍兴了。咱一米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抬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文绉绉的，有点南宋的意思了吧。再来一盘茴香豆就更好。话说李代出门之后，各地来给他送酒的人络绎不绝。这儿又来一个，广东米酒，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广东美国排西锅啊，好耶！喝完了还不走，又一个人递过来一瓶酒。皇家礼炮，苏格兰 whisky，这李代还真是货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Very good。李代这洋酒一喝，李代这舌头就直了。不过我也服他，他这酒量可真不是盖的。还有酒吗？哎呦，一喝就晓得，这是五粮液还是泸州老窖，反正是好货。四川名酒，安逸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最好再来一锅鸳鸯火锅。酒喝的差不多，李大爷坐上高铁回了大唐朝，从酒窖里面摸出来一瓶老酒。呀呀呀！西风酒，魅力很，咚咚咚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。低头思故乡，看来这唐诗还得陕西话说的最给力。喝完了天南地北的酒，李代诗兴大发，提起笔来又写了一首诗，这就是《李白喝酒将欲行，忽闻各地方言声。诗歌潭水深千尺，不及香烟赠我情。》我是病。
很长的历史。我的姐姐叫萨尔斯，我的哥哥叫梅尔斯，我的祖辈是100多年前的西班牙病人。有一天呢，我一定要比他们都厉害！哈哈哈哈哈！我最喜欢从人们的眼睛、鼻孔和嘴巴进入，好舒服，好惬意呀！我讨厌人们戴口罩、戴眼镜，哼，不让我进。我痛恨人们用消毒水和洗手液伤害我。你知道我帮他们挣了多少钱吗？他们却害我，太不像话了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别说话了。Sorry, 这个病毒也太猖狂了。希望人类尽快战胜病毒。想起来了，这不是我以前小时候妈妈经常打我的那个棍子吗？快去拿起来！哎呀，我知道了。啊，天，我不想拿起来。哎，妈妈，我记得我还有地没有拖，先去拖地。你怎么不开稿子呢？啊，今天来吃饭。
你上衣在场，穿上了锦上的军装，严肃的保证，今天我靠近身子上这个地道。下着鹅毛大雪，一支红军队伍在零下30多度的酷寒中艰难地行进着。突然，队伍中有人喊起来：“有人冻死了！”军长一阵疾步向前跑去。松树下，一位战士倚着树干坐在雪窝里一动都不动，他的左手拿着半截用树叶卷成的烟，小心地放在胸前，仿佛在最寒冷的时刻也渴望着一支烟的温暖。他的右手夹着一个小纸包，脸上却挂着一丝早已冷却的笑容。军长用颤抖的手打开了那个小纸包，一只鲜红的辣椒跳进了军长的眼帘。他轻轻拂去战士肩上的积雪，猛然发现他身上穿得如此单薄，单薄的像一张纸。棉衣，棉衣呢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没有人给他发棉衣？军长两眼发红，
军需处长呢？禁卫人在发愣，给我找军需处长。还是没有人应声，快给我找军需处长。这个时候，禁卫人哇的一声哭了出来。报告军长，他就是刚任命的军需处长，棉衣不够了，给每个人发的御寒辣椒他都没舍得吃一口。军长愣住了，他望着雕像般的军需处长，眼泪成串成串地流了下来。他取起那只鲜红的辣椒，在这天灰色的天空下，在那弥漫的雪雾中，辣椒就像一把燃烧的火炬，照耀着前程。在这把火炬下，一只又一只右手缓缓举起。在这个时刻，军礼是多么的庄重，整个队伍发出了抽泣声，就像一曲悲壮的哀乐回荡在雪地上空。春，灯火。
着你。父亲，父亲饶了我吧！今天定不饶你。老祖母，老祖母，父亲要打死我！快快，把那嘴给我堵上。正是不学无术，平日里书不好好念，今日更是胆大包天，竟敢插手忠顺王府的事。父亲，我知错了。你知错？你错在何处？再不教训你，还不知道你将来能干出什么事来。我知道错，父亲。给我打！王爷虽然应该管教孩子，可是也不能这么往死里打呀。老太太那边的事，她身体也不好，要是把宝玉打出什么来，吓着老太太，岂不是弄的是大？已经吓着我了。还不赶紧去看看你主子。是二爷，你可没什么事吧？大老远的路，母亲怎么过来了？有什么话说，叫我去就行。哦，原来你是在和我说话呀。可怜我一生没养个好儿子。我教训他也是为了他能学好，将来能出人头地。母亲这样说，我做儿子如何经得起？我才说一句你就经受不起了，你这样下死手的板子打，宝玉就经受得起了吗？母亲不必伤感，都是儿子一时性急，从此后再也不打他了。也不必与我使性子赌气了，你的儿子我也不该管你打不打。来人啊，备好轿子马车，我和宝玉立刻回南京去，也不碍你的眼。你如今倒不要疼他，将来还少生点气。母亲如此说，儿子便没有立足之地了。分明是你让我无立足之地，还不快去给你主子收拾行李，我们走。老夫人，这老祖宗消消气，照看宝玉要紧。是母亲，你身子要紧。你这是犯了什么错？怎么就成了这样？这糊涂东西，也不好瞧瞧。打成这样了，还要搀着走，还不快进去把那疼你的寸杠抬出来。岸边的笑声轻摇，步步的紧握回家，什么样的你从十里关关走过青石路上，梦里的桃花水乡，鸟儿歌声随风荡漾，笑我那时睡在衣裳，你们谁想写在脸上。遥远的记忆微凉，现在的你在奔忙，什么样的角色才能让你变得神采飞扬？其实生活总是平常，恐怕哼到未必舒畅。
节奏，闭上双眼，走出西门之外。正当你看到黄梅花开的时候，对花对花，我们来对花。你有一眼，我一打，对得起山开笑颜。对的花，发了芽。Makes me feel like I can't live without you.
Stay.
我是潇潇，我是弟弟。大家好，我是朵朵，我是姐姐。听说上一次我们表演的相声反响很不错，那今天我们给大家表演个什么呢？我们给大家表演个双簧，怎么样？双簧，你们知道双簧是什么吗？当然知道了，双簧就是两个姓黄的人在一起表演呗。哟，你可真有才，那两个姓朱的人一起表演不就成了双猪表演了吗？哎，跟大家开个玩笑嘛。双簧就是我在前面演，你在后面说，两个人演的像一个人一样。凭什么我在后边你在前面呢？这还用问吗？因为我长得好看呗。嗯，我可没看出来，我长得也挺帅的呀。你去后面，你去后面，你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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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哼！好，我去后面，哼，怎么收拾他？好，我去后面，那你可都要听我的哦。没问题，那咱们试一遍。你把右手伸出来，你把食指伸出来。你把眼睛闭上，把嘴张开，你把食指往后伸，伸伸伸伸伸伸，把食指放到嘴里头，咬，使劲咬，把它咬掉它，咬掉它，咬掉它。至于你吧？你怎么说？你怎么不咬啊？你不是全听我的吗？我听你的。我今天表演一次咬断手指头，明天表演一次再咬断手指头，后天表演几次再咬断几个手指头，我手不就变成馒头吗？不就变成哆啦 A 梦吗？好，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咱们正式开始吧。哼，好吧。有结巴去放牛，手里牵着个小牛犊，把牛犊放到了井台上，哎呦，牛犊掉到了井里面。结巴这就把人喊喂喂喂，我的牛啊牛啊掉啊掉啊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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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不是都听我的吗？你这叫什么呀？我最有名吗？叫憋死牛啊。牛没憋死，我先憋死了。好了好了，为了证明我们不是个结巴，就给大家说个快板和绕口令吧。好，你先来。好，我先来。墙头沟，墙头低，墙角有对蛐蛐吹牛皮，大蛐说昨晚吃了两只花奔腾大老虎，小蛐说今晚我吃了两只灰不溜秋的大毛驴，大蛐说我在南山抓一柴，踢倒十棵大柳树，小蛐说我在北海大嘴张，吞了十条大金鱼。两个蛐蛐正在吹牛皮，扑棱棱大东边飞来了一只芦花大公鸡，你看这只公鸡有多愣，它抓的一声吃掉这只小蛐蛐，大蛐蛐一看生了气，呲牙咧齿一伸腿，哎，它也喂了这只芦花大公鸡。哎，真不错，我给大家来个绕口令。好，说打南边来一个喇嘛，手里托着个塔嘛，打北边来了个哑巴，腰里别着个喇叭，提着塔的喇嘛要拿塔嘛换别着喇叭哑巴的喇叭，别着喇叭哑巴不愿拿喇叭换提着塔的喇叭的塔嘛，提着塔的喇叭打了别着喇叭哑巴一塔嘛，别着喇叭哑巴打了提着塔的喇叭一喇叭，喇叭回家炖塔嘛，哑巴滴滴答答吹喇叭。好，真不错，这证明我们两个真不是个结巴。